بسم الله الرحمن الرحيم الحمد لله رب العالمين والعاقبة للمتقين والصلاة والسلام على رسوله محمد وعلى آله وأصحابه أجمعين أما بعد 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评委、穆斯林兄弟姐妹们 السلام عليكم ورحمة الله 我演讲的话题的题目是坚韧。钦哥的安拉在宗教的古兰经中说 بسم الله الرحمن الرحيم ولنجزين الذين صبروا أجرهم بأحسن ما كانوا يعملون 正主说我势必要以坚韧者所行的最大善功报酬他们 古兰经第16章96节 在另一章中安拉又说 أولئك يؤتون أجرهم مرتين بما صبروا 这等人应能坚韧故得加倍的报酬 古兰经第28章54节 安拉在古兰经中以种种方式赞扬了坚韧者安拉将崇高的品级和恩赐视为坚韧的果实坚韧是成功及得到真主佑助的要素因为真主在古兰经中说 يَا أَيُّهَا الَّذِينَ آمَنُوا اسْتَعِينُوا بِالصَّبْرِ وَالصَّلَاةِ إِنَّ اللَّهَ مَعَ الصَّابِرِينَ 信道的人们啊你们当借坚韧与拜功而求佑助 真主确实与坚韧者同在古兰经第2章153节所以我们干任何一件事情离开坚韧这个要素那是成功不了的我们每每举起双手祈祷主啊你佑助我们佑助我们吧可我们遇事时坚韧了吗各位教报我们要知道坚韧乃安拉的美德因为穆斯阿莱辛·塞拉姆说了 ليس أحد أصبر على إذن سمعه من الله أنهم لا يدعون له ولدا وأنه يعافيهم ويرزقهم رواه البخاري 没有人比安拉更能在他所倾倒的如烟上坚韧他们妄求他有儿子然而他宽恕他们仍然给他们给养布哈里神兄传书在真主99个宗民中有甩不容坚韧者之宗民 坚韧是我们不可缺少的性格穆斯阿林斯拉姆教导我们说你们当借以安拉的性格学习性格布哈利神兄传说坚韧是信仰的一种境界是人格修养的范畴坚韧是信仰的一半因为穆斯阿林斯拉姆说了坚韧是伊玛尼的一半 坚韧是遵循正道者的殊荣是人的特性不被动物和天使所拥有那是因为动物的缺陷和天使的完美我们将这种完全区别与动物的克服欲望的特性称作宗教动机我们将欲望的驱使称作私欲动机坚韧就是宗教动机和私欲动机的战争人 如果能忍痛割爱放弃一件本性苛求之事那其实就是坚韧的结果也是宗教动机面对私欲动机时的胜利各位多斯基不论我们从事什么职业要想今世获得成功后世获得吉庆为坚韧之心不可人乃胸中勃红之气质上书勇有容德乃大就是直忍 韩信忍于胯下之辱，促使登坛之拜；张扬忍于桥下之旅，终有封侯之荣。现今社会中，有许多人浮躁不安，耐不住寂寞，受不得艰辛，梦想快速致富。这三看着那三高，今天干这一行，明天又干那一行，最终浪费了时光，一事无成。穆斯阿林斯莱姆说过：“今世是后世的栽种场所。” 我们只有用坚韧和安拉恩赐予我们的这块前进力辛勤耕耘为公者勤为商者成并广播善功最终获得两世吉庆在行善方面人需要坚韧清高的安拉说
但坚韧而且行善的人们将蒙受饶恕，并受重大的报酬。古兰经第十一章十一节。没有坚韧做不了善功，我们每人做一两件善功是容易的，难在长期坚持。只有坚韧者才能时时战胜懒惰之性，风灾已败；只有坚韧者才能战胜吝啬，镌刻祭品，完成朝觐。所以坚持行善的难度丝毫不亚于忍受苦难。对于罪恶，人更需要具有克制意义的坚韧。清高的安拉说：“我因那哈阿尼尼非哈沙伊瓦里蒙盖里瓦里巴格伊，他精神淫乱，作恶霸道。”古兰经第十六章九十节。当恶魔和私欲诱惑我们走向犯罪时，我们用坚韧的意志战胜恶魔，战胜私欲，摒弃一切害人伤己的行为。人如果不能克制自己，任其骄奢淫逸、腐化堕落，必将终生懊悔。随着国家反腐倡廉的进一步深入，一批批贪官纷纷落马。为何昔日国家干部今日戒杀驱除？就是因为不具有克制私欲的坚韧，在金钱、美色等等的诱惑面前不能克制自己，迷失了方向，最终成为了历史和人民的罪人，真可谓一残不忍而终生残乎。各位教报，在这个纷繁的世界上，有顺境也有逆境，作为一名穆斯林，必须要正确对待和处理这个问题。当生活中遇到贫穷和不幸，工作中遇到困难和挫折时，只有坚韧者才能与贫贱不移其志，视不幸和磨难为主的考验。在贫穷上忍耐，不是说要我们甘于贫穷、安于现状，越穷越骄猛，越穷越虔诚，不是的。因为穆斯二零零四年说了，卡德里塞德鲁安耶库内库斯兰，我卡德里哈塞德鲁安耶格里巴里格德尔，贫穷几乎是昧征，妒忌几乎是他胜过前进。而是君子爱财，取之有道，宁愿安于清贫，也不去干那国法不容、教法不容之事。各位多斯基，忍耐是苦的，但其结果却是甜的。因为穆斯二零斯拉姆曾读一本的安巴斯的主言了，二勒胡玛说过，وَأَعْلَمُ أَنَّ فِي الصَّبْرِ عَلَى مَا تَكْرَهُ خَيْرًا كَثِيرًا وَأَنَّ النَّصْرَ مَعَ الصَّبْرِ وَأَنَّ الْفَرْحَ مَعَ الْكَرْبِ وَأَنَّ مَعَ الْعُسْرِ يُسْرًا。 你要知道，在你所讨厌的事情上忍耐有许多好，的确忧度同着坚韧，欢乐和忧愁相伴，艰难和容易相伴。前年安优布圣人经受了安拉的考验，当他听到财产亏损、儿子死亡的消息时，他没有抱怨，而是情愿了安拉的禁然。在七年零七个月病痛的磨难中，他丝毫没有懈怠对安拉的敬拜。正是由于他的坚韧，安拉又赐给了他健康、子嗣和财富，并冠以安优布沙比鲁拉希真主坚韧的仆人之美称。有些事情虽不属于人的自由选择范围，如亲友的死亡、财产的亏损、疾病的侵蚀、身体致残等，但可以是忍耐的。对这些灾难的忍耐是最高等级的坚韧。伊布尼安巴斯说，在古兰经中坚韧分为三种，其一坚持完成主命，其二自我克制不触犯安拉的律法，其三自死之中坚韧于灾难。如果一个人想获得坚韧的最高品级，他应充分表现出对安拉前进的悦纳，因为人的一切均属寄存物，即使安拉收回，那是顺理成章之事。据如麦萨伊布穆斯莱姆传授，他说，我的一个孩子归真了，当时我丈夫不在家，我把孩子的尸体安置在房子的一隅。傍晚我丈夫艾布特尔哈德回来后，我给他做了晚饭，他吃毕后问我孩子的情况怎样，我说这个安拉很好，说他自生病以来还从未像今晚一样安静过。我像往常一样梳洗打扮，然后同丈夫共寝。他满足后，我这样对他说，这些邻居们的做法真令人不可思议。他问我怎么回事，我说他们借了人家的东西，当人家要收回时，他们却显得那样浮躁。他说这些人真糟糕。这时我对他说，其实你儿子就是安拉给你的借贷，现在安拉已将他收回了。这是他赞颂了安拉，并念了 Inna lillahi wa inna ilayhi raji'un， 回归词。
清晨我们将这件事情告诉了穆圣，穆圣阿里辛斯拉姆说，愿阿拉使你俩的夜晚充满吉庆。布哈利圣训传述，本段圣训的传述者说，后来我在清真寺中看见他们的七个孩子个个都能背诵古兰经，坚忍使他们全家得到了穆圣的祝福，得到了阿拉的佑助，并受到了世人的尊重和礼赞。人往往能在艰难困苦时经得起考验，在幸福面前却经不起考验。现如今有些人依靠改革开放的大好时机发家致富了，但却整天过着花钱酒气、醉生梦死、挥金如土的生活。殊不知我国还有多少人民连温饱尚未解决，又有多少贫困地区的孩子因交不起学费而辍学。北宋大词人范仲淹曾说，生于忧患，死于安逸，只有祝富贵不淫不乱，在幸福面前经得起考验者才是真正强者。因为他不忘乎所以，也不倾心享受，他深知他所拥有的这一切均属寄存物，不久将会如数奉还。这种认识可使他不至于挥霍无度，也不至于他在享受这些恩典时忘记为安拉应尽的义务。诚然，坚忍是一种美德，然而并不是所有的忍耐都是值得赞颂的。在痛苦、磨难、坚持主命不犯禁方面，坚忍那是主命的，是十分值得称颂的。克制自己不沾染可憎之事，那是复工的坚韧，是值得称道的。但是如果祖国神圣的领土受到侵略，兄弟姐妹受到屠杀和蹂躏时，无动于衷，无端忍耐，那种忍耐是违禁的。俗话说，退一步海阔天空，忍一时风平浪静。夫妻之间相互忍让，则家和万事兴；邻居之间相互忍让，我们的社区村庄一片祥和；同事之间相互忍让，企业公司尽能发展；民族之间相互忍让，则国家一片繁荣稳定，世界一片和平。各位教报，回顾我们穆圣23年的传教历程，风雨坎坷，磨难重重，但穆圣凭借安拉赐予的坚韧意志，忍受了古莱什部落反对派的欺凌和侮辱，坚定地完成着安拉赋予的使命。甚至在五胡地战役中，当穆圣的脸被打破，门牙被打落，圣门弟子要求穆圣诅咒那个敌人时，穆圣以宽宏忍耐的态度说，主啊，你饶恕我的族人吧，因为他们是无知的。这是何等的胸怀，多么伟大的性格。真主在古兰经中对穆圣有这样的评价，我因你来给了尔俩胡瑞定的尔罪名，你确实具备一种伟大的性格。各位教报，让我们以古兰为准绳，以穆圣为楷模，以真理相劝，以坚忍相勉，做一名谦和忍让的穆斯林，在今世度过祥和平安的生活，在后世领受真主无量的报酬。因为真主在古兰经中有这样的许诺，因那么有万分刷比如那埃及的红比外里很沙饼，唯有坚韧的人得享受完全的无量的报酬。阿弥呢，阿斯拉姆尔里库。www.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